风筝，新生友一定喜欢。一起吃火锅最能增进感情了。Surprise！ 赵老师，我就说他们在用违章电器吧。都敢在宿舍吃火锅了，501宿舍扣3分，物品没收，每人写一份检讨给我。以后我就是你们的新舍友，我才不会告诉你们赵老师是我小姨呢。可是你已经收了呀。这不重要，你们都比我小心点。所以这道题选 B。 对，和异性频繁肢体接触，男女私生活混乱，影响班级风气。陈安，你在乱说什么？阿强只是在教我做题啊。哼，谁知道你们想借做题做点什么。教题还要分男女了吗？既然你这么说，那你教我好了。就是啥都不懂，就会添乱加醋。你们，我要去告诉我小姨。哎，你自己好好复习吧。哼，丸子，我们教你。这道题我看过，今天丸子进步好大，照这样子四级肯定能过。这都几点了也不归宿，每人扣2学分。我们去陪丸子刷题了，不信你去问赵老师。我看你们就是打着学习的名义出去玩吧。你要有意见就是图书馆监督我们，反正你脑子也需要补补。你们等着。丸子的试卷。姐姐们，我考过四级了。真的？那我们出去庆祝下。不用，你们不是一直念叨着想吃牛油火锅吗？今天我们在宿舍吃火锅。那尝尝。放心，交给我吧。哇，这么多，这些都是你买的，那我们把钱转你吧。这个火锅算是我的一点心意啦。为了帮我补习，大家都没空放松，也让我请你们一次。而且之前也没花多少，现在淘宝1212来了，有百万商品满199减25，全年最后一次购物狂欢，划算！淘宝1212特别的心意送给特别的你们。这牛肉底料熬得真香，麻辣过瘾，辣口不辣胃。只要点左下角链接就能买了，一块一小锅，以后想吃火锅3分钟搞定，不用去火锅店排队啦，还有机会领取更多五折优惠券呢。小姨，我看他们就是没有把你放在眼里，之前还说有问题就去找你呢。柴柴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只是说跟赵老师了解一下情况。那你们在宿舍吃火锅怎么解释？看清楚，我们火锅可不是插电的，这是拿自热包煮的，绝对安全无危害。小姨，我了解清楚就添油加醋，多操心下你自己吧。你就算是自热包，也不能在宿舍吃气味重的。赵老师，你一直在为我们操心，今天也请你吃顿饭，这不太好吧？来嘛，老师，这虾滑好吃，热过头了。来，你们也多吃点。哇，王妈姐姐终于露脸了，好可爱呀！丸子别看了，快过生日，快来！来了，小美来。同样都是姐姐，你看别人都有钱，能给我带来什么？哎，小美，要是他们是我姐姐就好了。6年2班丸子，原来是同校啊。行了，丸子快来，待会儿迟到了。嗨，你就是丸子吧？我是新来的同学，我们一起上学吧。好呀，坐姐姐的豪车上学就是爽。哇，小妹姐姐好有钱啊。他们是网红，哎，给网红当妹妹也不愁没钱花。来，这都是我姐从国外进口的零食，给你卖了，给你卖了。哎，别抢，我钱头就有。来，给，这下发了。哇，丸子，你今天真好看。丸子，你是不是又换新的洗发露了？头发真香。夏天到了嘛，我头发容易出油，用什么洗发露都没用，所以莫姐给我买了私韵日本柚子洗发露。啊，好油啊！明天舞蹈比赛怎么上台啊？这。丸子别看了，姐给你买了私韵日本柚子控油蓬松洗发露，它内含柚子提取物、植物烟酰胺、Ceramide B， 让头发清爽控油的同时，还增强发丝强度，控油长达48小时。快来试试吧。嗯，怎么样？哇，不愧是又洗一下，头发清爽多了。又洗一下，就剩柚子洗一下了。又洗一下，油头白白，以后每天都要又洗一下哦。嗯，正在炫耀，我就不信用肥皂洗头发它差哪去了。啊，我头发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小美，你这是？你闭嘴！是不是你做的手脚？我没有，还不知错吗？孟姐，你冒充丸子身份兜售劣质零食的事儿，我们都知道了。太不要脸了，怎么这样？就是。但我们不想责备你，而是让你知道每个人出身是不同的。想要洗发露可以说，想要东西也可以自己争取。做人要积极向上，光明磊落，大家才会接纳你。想要别人喜欢自己前，要真诚待人，而不是靠小动作获得不属于自己的光环，明白吗？我明白了。知错就改，以后你也是我妹妹了。真的吗？当然。姐姐们也太感激了，好羡慕她有闺蜜啊。来，这是我闺蜜圆圆。嗨，我们可以加个好友，以后我们一起玩。好，我找你。我们初中就认识了，那时候一起逛街看电影，以后咱们还可以一起旅游。哇塞，今天又长大了一点，姐姐们快看，你养的植物呢？这不是空的吗？空的，这清新吗？姐姐们别怕，我是清新呀。清新，
植物还能变成人？我们植物不用吃饭和休息，以后能做你们的妹妹吗？当然了，以后你就住丸子房间吧。嗯嗯。凭什么呀？琪琪，你不是不吃东西吗？怎么把零食全吃光了？我看他们很好吃的样子，尝了一下嘛。一点零食而已，亲尝一下人类食物也挺好的。可这是你们买给我的呀。琪琪，你是不是偷上我衣服了？你身上的土把衣服都弄脏了。我就试了一下嘛。你。怎么了？怎么吵起来了？丸子姐姐嫌我脏，还要把我扔出去。你脏了。哎呀，没有人想扔掉你，我还带你去看电影呢。走。怎么没人相信我？啊？怎么了？是不是今天是植物怕烫晒啊？没事，丸子把你的高脂水感防晒摇摇乳给今天用一下。这是高姿新出的黑科技防晒，用了水包油设计，不仅轻薄水润、上脸隐形，还添加了七种养肤成分，修护光损伤。广谱防晒更是高达50倍，防水防汗不闷痘，记得用前摇一摇。嗯，这防晒是我的，凭什么给他用啊？丸子别任性了。哦，我再给你买个新的。我才不要。你们自己看电影去吧。哎，臭清新，亏我以前对他那么好。嗯，这是什么？对多肉精灵胶水即可变回本体。胶水有了。真是开心的一天呀，做姐姐的妹妹实在是太幸福了。很快我就会取代你了。你欺人太甚，看我怎么对付你。水啊！老板结账。不要了。哎，阿姨，这我先拿到的。就这一兜了，懂不懂尊老爱幼的？你哎呦，我的心脏。好好好，算了算了。啊，好的好的，丸子最近公司太忙了。你手又受伤，我们给你找了个保姆。你干嘛呢？是你。霍总，快迟到了吧？趁热喝。哎，这不客。啊，我们先去开会了，你跟阿姨好好相处。哎，阿姨，你发什么呢？我这不是要洗衣服吗？阿姨，还有这些，来，都交给我吧。哎，七贝姐。还想告状？你反了你啊！这是纯羊毛的，记得手洗。我洗，我手都受伤了，怎么洗啊？这不是还有一只手吗？笨死了！扫完地啊，把饭给做了。你都两点了，阿姨，我明天还上学呢。你不会戴耳塞吗？就喜欢跟年纪大人计较，这有钱的小孩啊，就是矫情。你我们回来了。哎，丸子，你脸怎么了？脸色这么差，开了这么多闭口。我。这几天熬夜学习累得不好。没事儿，丸子，我这有陈野医生果酸精华水，它内含2%的二道果酸和烟酰胺，能温和剥脱老废角质，促进肌肤代谢。像你这种熬夜弄的小屁口，就得先疏通毛孔，亲测有效。好，双酸确实有效，我终于能安心上学了。原来我脸上刷酸就能变美，买个便宜的，让我女儿也去试试。哎，女儿啊，妈给你买的东西怎么样啊？妈，你买的什么？把我脸都毁了。啊？你这个臭丫头，啊！我说酸怎么可以往脸上酸？现在我女儿的脸都毁了。怎么可能？我用的很舒服啊，闭口都没了。你这个骗子，看我不！怎么了，丸子？丸子让我女儿往脸上刷酸，结果我女儿的脸全毁容了。我们给丸子买的是专业科学护肤品牌陈野医生的果酸精华水，这明明就是你贪小便宜买的劣质产品，还有丸子。就是，这得去正规渠道。你还是带你女儿6月3号去陈野医生官方直播间买吧，到时候才便宜呢。话说回来，臭不在欺负丸子，这一碗丸子不告诉我们吗？小飞小姐，我错了。支持丸子干活，偷拿主人财物，随便的套都够你被业内除名了。我们请你不是让你来虐待丸子的，今天起你被解雇了。啊，不要！我同你在公司上班的女儿一起卷铺盖走人吧。开门，开门！谁呀？丸子，你个猪头！你这个 WiFi 你打多少？谁改的 WiFi 名啊？对，不是我。张姨怎么又来问你吗？这个月都蹭网29天了，孩子怎么上网课？我看一下密码就走哈。哎，你这也太……好了好了，我先走了。亲，WiFi也太卡了吧！我看看，哎，怎么连了这么多设备？改密码。嗯。哎，怎么卡了？断网了，怎么复习嘛？哎，我去看看。别吵了，密码改回来吧，别耽误孩子上课。这还差不多，这么晚了，终于能休息了。又怎么了？香香睡觉了。再等你回应，让我用寂寞的问题。
对话，你从来就是影响我儿子的心情。快点，这么大的距离，太骗他们了，得教训教训他们。对，听说过投屏技术吗？只要连的是同一个 WiFi， 他们家上演什么有你就好。哎，他真的啥都有，哎，这一下连网课钱都省了。看一下教父解析。快点过来，快点过来，搞定。